饶恕之此言道不虚。省委最近以参阅见的形式，向全省县处级以上干部下发了于飞撰写的《梁木县经济社会发展成败得失》一文，在全省引发了如何科学发展的大讨论。在秀城县完成的不假呀，但谈不上什么大作，让大家见笑了。饶树之笑着说道：“哎呀，你太谦虚了，我敢说这党组书记啊，你干不了多久肯定会高升的。”于飞把酒杯已经送到了嘴边，听他这么一说就是放了下来。哟，如果这样说，你敬的这杯酒我可是不敢喝啊。饶树之拍了拍于飞的肩膀说道：“好好好，我不说了，你把酒喝了吧，不管做什么官，咱们都是为人民服务，对不？”于飞点了点头，把酒给喝了。下午啊，我就陪你到韩秀水库看看，那里啊可是我们县环境最美的地方。你虽然在秀春县快一年了，总是没有去过韩秀水库吧？啊！快散席的时候，饶树之说，于飞想了想，回答说道：“嗯，是听说过这么一个水库，确实没有去过。但是我下午想继续调研，尤其是想了解一下秀春县的农民工培训工作，以后有机会再去吧。”饶树之点了点头：“那也行啊，秀春县有好几家定点培训机构，工作开展的不错呀。听说新天地职业培训学校在秀春县设有分校，这成绩如何？”饶树之说：“具体的我也不太清楚，应该还可以吧。”在一旁的县劳动局长说道：“培训名额每个月有400名，培训效果呢也不错，总校还获得了全省先进呢。”“嗯，总校在梁木县，我前段时间去过了。要不下午几家定点培训机构咱们都看看，包括新天地在秀春县的分校吧。”于飞说。下午于飞连看了3家定点培训机构，规模虽然不大，但是学员学得认真，培训老师教的也还算是专业。于飞走进他们中间，询问有关的情况。学员们呢，多是周边的农民，也有一些下岗职工，都说能在培训学校学到一技之长，政府安排得很周到，他们对未来充满了信心。培训学校的负责人也告诉于飞，学员们在参加培训之前，有不少就根据本人意愿与本地企业签订了合同，培训结束之后便能找到相应的岗位。于飞点了点头，肯定了他们的工作，同时一一查看了培训资料，包括培训人员名单、培训工种以及与企业家签订的合作协议等等。于书记看得可真是仔细啊！啊，陪同参观的饶树之说道：“我也发现啊，于书记下乡调研是最认真细致的。”县劳动局的局长赞道。于飞一笑置之，依旧翻看着培训资料。突然一个熟悉的人名映入了于飞的眼帘，使他不得不仔细查看其具体的地址，果然与他认识的那个人是同一个人呢。只见学员栏上面打有刘华根，随后地址栏上标注秀春县关下镇樟树村委会横里村，培训工种为电工，培训时间1个月，培训后去向外出打工。这不是刘满香的父亲吗？于飞觉得奇怪，半个多月前还和刘华根坐一桌吃他女儿的订婚喜酒呢，怎么没听说过他参加培训呢？更没有外出打工。再说了，他有参加培训的必要吗？他家一个蔬菜大棚就有够他忙的了，怎么可能来参加1个月的电工培训呢？这里面莫非有什么蹊跷？于飞为了稳妥起见，在结束调研时特意打了刘满香的手机，得到的答复是他料想到的，刘华根根本就没有参加过职业培训，而横里村又没有第二个刘华根。由此看来，新天地职业培训分校所保留的刘华根的培训资料毫无疑问是造假的。联想到在集镇上看到的以塑料盆换取农民身份证复印件的一幕，
于飞猛然发现，那些打着日行百善旗号的摆摊者，很有可能啊，就是这职业培训学校所组织的。他们抓住农民贪图小利的心态，以10块钱左右的代价，轻松复印到了一些农民的身份证，最后编入了培训档案，蒙蔽上级。想到这儿，于飞不禁为他们的大胆妄为倒吸了一口冷气了。就业创业培训事关重大，不仅关系到国家政策是否落实，而且直接涉及到群众的根本利益。于飞的顶头上司修州市劳动局局长熊怀德听了于飞对各地的培训可能存在造假的情况汇报后十分的震惊，立即召开了班子会讨论，决定由市劳动局纪检组长牵头调查。但让于飞感到无奈的是，熊怀德很快就改变了彻查的态度，他私下把于飞叫到了办公室说道：“农民工培训工作点多面广，确实存在则不规范的地方，但据调查呀，还没有发现你所说的蓄意造假的事件。我们呢，也不要把这个事情闹大了，内部处理一下就行了。”于飞摆出了刘华根的事例，说自己在横里村待过，对刘华根其人其事知道的是一清二楚。刘华根根本就没有在新天地职业学校秀春县分校培训过，但学校却有刘华根的培训资料，不是造假又是如何呀？而刘华根显然不是个个案，因为拿身份证复印件换塑料盆的农民还有不少呢。熊怀德来回在办公室踱着方步，半晌才说道：“于飞啊，有些事情呢，只是暗暗纠正，不要太大张旗鼓的去追查嘛。你说的这个事情呢，性质太恶劣了，即使是有，我们处理起来也要慎之又慎呢。一旦张扬开来，我们劳动部门的颜面何存呢？啊，我们好不容易取得的工作成绩，不是全部要断送了吗？可是我们如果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如何对得起党和国家赋予的使命？如何对得起广大的老百姓呢？”熊怀德听了直摇头说道：“这些道理我都懂，我的意思不是不追究，而是仅在我们劳动系统内部，对那些不规矩的培训学校给予警告，要求不得再犯，否则取消定点培训资格。”于飞没有想到，这么恶劣的一个案件，熊怀德局长竟要如此这般的大事化小，小事化了。于飞的不满是肯定的，但却说服不了熊怀德。逼急了，熊怀德很不高兴地对他说道：“做好你的党务工作吧，这件事情我会处理好的。”言下之意啊，就是让于飞再也别过问和干预此事了。其实熊怀德却有难处，一方面呢，他不想事情闹大，以至于给自己领导下的劳动系统抹黑。二是调查此事的纪检组长下去不久，就有不少的相关领导过来说情，包括良牟县的县长钱生成。钱县长在市里开会时，专门请他吃了一顿饭，说新天地职业培训学校是全省先进，是良牟县的一块招牌，千万不能自己把它给砸了。熊怀德此前呢，已经是掌握到了调查的有关情况，与于飞所说的基本相符。但正因为如此，他才显得格外谨慎，因此对钱生成说：“这次暴露出来的问题确实是不小啊，不仅于飞同志有彻查的决心，有报请司法调查的念头，就是我们整个局班子也很是震惊啊，深感不安啊。但话又说了回来，我们不能自己砸了自己的牌子，所以一方面要立即严格规范培训工作，另一方面呢，要尽量的平息事态。”那是那是，我们已经要求县劳动局督促培训机构彻底整改了。钱生成说着皱了皱眉头：“不过我还是有些担心于飞啊，他可不像你这么顾全大局啊。”“我已经和于书记通过气了，表示过大事化小小事化了的态度了。”钱生成还是摇了摇头：“我太了解他了，恐怕他不一定能听得进去。”熊怀德无奈地说道：“他毕竟是党组书记呀，我的话既不能说得太软，
也不能说得太重。如果他实在听不进，再生出什么事端，那就没有办法了。钱生成猛吸了一口烟说道，我再想想办法吧，尽量让他的思想转过弯来。钱生成回到梁木县后，再次把新天地职业培训学校的老板袁天宝叫过来痛骂了一顿，你们做事也太大胆了吧，竟然在培训数字上造的那么大的假，用那么拙劣的手段骗取农民资料，早晚要闹出大事儿的。我给了你定点培训资格，而且一再设法的增加培训名额，你们哪怕是马虎培训一下就可以降低成本，利润应该是可观的呀，何必要去造假材料虚报名额啊。云天宝显然很是担心，一脸忧虑地说道，哎，我们哪知道会出事儿啊，一方面农民本身参加培训的积极性并不高，每个月哪能凑齐1500人呢，另一方面当然是为了有更大的利润，财政补贴每一个人800块，每个月虚报1000多人，纯收入近100万元啊，这实在是太诱人了。农民参加积极性不高，是因为宣传还不到位，你们去做了这项工作没有啊？钱生成气愤地说道，人数不够就造假，一个月造假1000多人的假，你们也太胆大包天了吧。袁天宝嘀咕道，富贵险中求嘛，要不哪能有这么高的利润给县长你呢？够了！钱生成打断他的话，你送给我的那些钱我一分也没有动，你全拿回去吧。袁天宝看了看钱生成，脸色变得铁青，不好气地说道，那以你的名义送给钟学林书记的王孟白的牧羊图呢，上面还有梁启超的题字呢，这可是从上海佳士得用60多万元拍过来了。你钱生成气的是说不出话来。钱县长啊，现在说这么多没意思，我们还是一起想想对策吧。啊，袁天宝递给他一支中华烟缓和气氛，钱生成尽管气得脸都白了，但还是无从发作，只好努力的使自己平静下来。钱生成说，我已经与市劳动局的领导协调过了，如果于飞能顾全大局，应该不会紧抓不放的，但你也要设法的做好补救工作，有些农民没能参加培训但被你报上去的，尽量安排培训，哪怕简单一点都行，总不能让大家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培训了吧。那这样一来工作量特别的大呀，而且无法做到没有遗漏啊。云天宝说，听说关键还在这于飞的身上，这件事情是他揪出来的，最好的办法是让他不要为难我们呢。钱生成说，不是我们，是你背着政府搞出来的事情，是让他不要为难你才对。好好好，不管怎么说要想办法让于飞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才行，否则累死也堵不上这个漏洞啊。钱生成靠在了大皮椅上，用手指按着眉心若有所思。于飞与王子君平静幸福的夫妻生活终究没有维持太久，因为王子君的病在度过了一段时期的平稳期后发作了，他的肌肉组织开始有了萎缩的症状，不仅肌肉偶尔会颤动，而且人也变得消瘦。医院主张最好是住院观察，但是王子君生死不肯，他说自己还能够行动自如，完全能过正常的生活。于飞体谅妻子的心情，在他答应定时检查治疗后同意他不住在医院，他们仍旧居家过着貌似幸福的夫妻生活，而两个人的内心其实都已经被痛苦和担忧撕扯着。这是个星期天，于飞陪着王子君到了省人民医院检查，回到家中时不想父亲坐着司机小刘的车来了。爸，你来就来呗，怎么让人家小刘送呢，就喜欢占公家的便宜。于飞边迎上去边责备父亲，于红清却说，这可是政府派车送我的。见王子君过来叫了一声爸，又说道，哎呦子君啊，你怎么瘦了？
显然他是不清楚王子君患病的事儿。于飞没有回答，而是问小六：“我爸净瞎说，单位没叫你送吧？”小刘笑了笑说道：“于书记啊，确实是领导叫我送的。”“好啊。”于飞一愣，进了家门，王子君热情地给他们倒茶，同时问于红晶：“爸，你先把妈妈和欢欢也带过来啊，欢欢今天应该休息在家的呀。”于红晶支吾着没有回答。其实他们都清楚，叶欢始终没有认王子君这个妈。尽管王子君去梁木县时常地给他带礼物，但他并不领情，让王子君在焦虑自己病痛之时不免地为他担心。我以后啊，一定常接欢欢到这里来玩，培养培养你们的母女的感情啊。于飞未免王子君伤感，接过了话。王子君点了点头，眼看已近中午，只陪着坐了一会儿便到厨房忙去了。你还记得我跟你提的那个司法局的干部吗？于红清问儿子。于飞点了点头说道：“你说这是干嘛呀？别说我不是县长了，就算是还是，也没有办法满足你的要求啊。”于红清叹息了一声说道：“哎，你总不把爸爸放在心上，他大哥是监狱长，爸爸坐牢时可是受了人家很大的关照啊。然而我却始终没有兑现当初的许诺。”见于飞沉默不语，于红清又说：“当初你不肯提拔一下监狱长的弟弟，让我总是不安心呢。爸爸这个人虽然谈不上高尚，甚至你还认为我党性修养很差，但义气我却是讲的，答应了人家的事情就要想尽的办法啊，做到这个。现在还说这些干啥呀？别说我不想这样做，就是想也是无能为力啊。我不过是市劳动局的党组书记，管不到他的。管不到但能帮得到，只要你愿意，他很快就能提拔为副局长了。”于飞说：“爸，我实在不明白你的意思。”于飞身子往后靠，近乎躺在了沙发上。他刚陪妻子从医院回来，身心疲惫，真想好好的休息一下，没想到父亲啊却给他说了一些颠三倒四的话，真是让人哭笑不得啊。